4月9日，58岁美声歌唱家戴玉强在社交平台上晒出了自己化妆的视频，一手拿着吹风机，一手拿着梳子吹头发，手法十分的娴熟。戴玉强是出身草根，是在农村长大的，他的专业也不是歌唱，而是建筑学。他还在山西的煤矿当过2年的技术员，差点成为工程师。后来机缘巧合之下，被山西歌舞剧院送到了中央戏剧学院学习，从而走上歌唱道路。戴玉强多次在国家大剧院演出，还把自己演唱的歌剧带到了国外，取得了一般人无法企及的成就。希望戴玉强能继续歌唱事业，带给听众更多天籁之音。